今天我们不蹭饭，我们来安岳参加一个公益活动，也很开心，和我们镇上的黄书记一起来参加。黄书记你好，欢迎宋涛来参加我们的这个志愿服务活动，主要有13支志愿服务队伍参加，到那个活动里免费上学。好，哇，今天好多人。是我们今天志愿服务的地方，就光阴流年，各行各业、各种年龄阶段的都有，留一张美好的照片。送学军，请台上的领导为他们颁奖，并且合影留念。